没错吧？你们是抗联的吧？没错，抗联的。你们是猎人部落的？嗯，我是索兰，这是我的好姐妹，她叫星彩。啊，早就听说过猎人族个个都是林中好手，今日一见，真是名不虚传。啊，对了，我是辛有光，这是我的兄弟杨宝忠，后面的兄弟都是我们抗联的弟兄们。福叔啊，您部落这爷们儿都干啥吃的？在家奶孩子呢，让俩姑娘出来打猎，多危险！ 我们猎人不管男女老少，人人都打猎。现在啊，这周围全是鬼子，你们小心点，赶紧回去吧。啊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这个送给你。为什么呀？这是我爹给我的狼牙项链，你把它戴上，再凶猛的狼也不敢追你。这多不合适，那回头狼追你咋办？我不能要。 我给你的你就拿着，你可是我们俩的救命恩人。如果你遇到我们的族人，就把这个给他看，他会帮你的。哎，姑娘。 见了吧？跟上！索兰姐，看上了？别胡说！上面台阶。 君の任務は楊振山を殺し、戦いに勝利し、帰ることである。はい。うん。官さん、你的任务是协助皇军找到杨振山，皇军会保障你的安全。请司令官阁下放心，这次杨振山绝对跑不了。嗯，よし。出発。 嘿，嘿！金梅，
老杨是什么人，你我都清楚。沾上毛，猴还精，我估计他们现在已经转移了。啊！那个大人马，这大队人马上了山，抓不着人，日本人不好交代呀。你着什么急呀？我还没说完呢。您什么？我们带日本人来，自然是心里有数。老杨的队伍，全是伤员，孩子又多，行军慢，追得上。可是要往哪儿追？ 那日本人就得指望我，老杨的路数我最清楚。哎呦哥，你可真沉得住气呀！哼，真佩服你。哥，昨天晚上你跟野夫司令较劲儿，你可知道把我都快吓死了。日本人啊，崇尚武德道精神，你越怕死，他越瞧不起你。以后咱们跟他们做事儿，那就得硬着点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昨天晚上野夫。 怀疑咱们是苦肉计，今天若是抓不住杨振山，你我凶多吉少。哎呦，我的哥哥，哇，这仗可全靠你了哈！大家快走，同志们，加油跟上，照顾好伤员，别掉队，后面的跟上，跟上，后边的，哎，加把劲儿。 张老金，是大姐前面的。虎妞，我找个人照顾你一下，我去跟司令说几句话啊。大姐，帮着照顾一下虎妞啊。走，后边跟上。 小梅啊，你干这寻思啥呢？我还是担心有光和宝冲他们。你放心吧，我相信他们一定能找回来。先上前面看看去，过去。去。哎，哎，这把手，哎，来，走。 水浇灭的，应该是天亮刚刚离开。王北，绕过二道崖子，爹说过，如果撤退的话，一定是往北走，北边鬼子少，防范也没那么严密。好，走。司令，司令，侦察兵报告，有一大批鬼子兵进了山，从几个方向朝着密营去了。 看来关敬山这小子还是跑到日本人那儿去了。咱们要加快脚步，坚决突围出去。那不行，照目前这个速度太慢，这迟早都得被小鬼子追上。那咋办？老八吧，老曹啊，你跟冷梅带着大部队前撤，我和警卫排在后边掩护。三炮，到。一通。是。 老贵啊，哎，这回啊，咱得跟小鬼子好好溜溜，务必保证大部队安全撤离。好，司令，咱们命令猫了一冬了，这回终于能甩开膀子跟小鬼子干一架了，杀了这群小鬼子。哎，哎，哎，你们看啊，我估摸着西南这个口子应该是最先被封上的，嗯，往北兴许还有条活路。实在不行的话，就到珲春。 到那个方川的边境线附近，那好，那我们就在边境线附近汇合。不，我想先带着小分队在通城这一带，跟小鬼子周旋一下，这样才能保证大部队安全转移。我听明白了，你是不打算撤呀？我不是不想撤呀，老曹。我留下来，一呢，是给老百姓一个念想；二呢，抗联也得有个主心骨。说完杨振山是虎神也好。 刀枪不入也罢，总而言之，老百姓和咱抗联都得有个主心骨，所以我不能走。爹，我跟你一起。
那不行，往北撤，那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你看看，这会打仗的我都留在身边了，老曹这边呢，还得有人帮着照应，还有这么多的伤员，这都离不开你。可是这一次，别吵吵，这是命令。 丫头，这些年你跟着爹风风雨雨的都闯过来了，这也苦了你了。你放心，这一回啊，咱也一定能闯过去。你要记着，不管啥时候，你都得沉着冷静。这次不一样，这次我们仨都不在你身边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别说了啊，好了。 同志们，乡亲们，8年前，四大小鬼子在咱们东北这片土地上打第一枪的时候，这头老虎就被震醒了。打那以后啊，他就跟小鬼子一直缠斗着，就算是受了伤、流了血，只要还提着一口气。 他就狠狠地咬住小鬼子的喉咙。这头老虎就是咱的抗联。大家伙都好好看看这面旗帜，这上面有咱们牺牲的每一位战士的鲜血。我相信，咱早晚一天得让小鬼子加倍偿还。咱们得让这面旗帜在咱们中国东北的土地上永远地飘扬下去。 让敌人闻风丧胆。小梅啊，爹跟你说，保重回来，你就告诉这个小子，这面旗子，这是咱们抗联的精神，永远不向小鬼子屈服。 要是他们回不来的话，那这面旗子，你就好好的收着它。记着，咱永远都是抗联的人。拿着，爹，你也要答应我，无论如何，都要保护好自己的安全。 关敬山，你说看联在密野，看联的人呢？你的良心大大的坏。哈哈哈！上面将军，看来杨振山应该跑了。是，跑了？嗯。跑哪去了？上面将军，您别着急。你看，那边繁多杂乱的脚印。 应该是杨振山，他大部分的战士撤离的方向。
而那边少数的脚印，应该是杨振山带着一小部分战士撤离的方向。杨振山用兵喜欢分兵突击，所以只要我们顺着这个少数的脚印追过去，就一定能够抓住杨振山。是的。よし。 叶副司令官有令，要不惜一切代价捉拿雅致山，及时开路。撤！撤！不是鬼子的脚印，是我们抗联的。撤！撤！报告，周围没有人。知道了。 让咱们给他当挡箭牌使，给他们当道，做炮灰，什么玩意儿啊！哎哎，哥，你干嘛？哎，哥，果然是关敬山这个叛徒，这个叛徒，让俺毙了他，把枪给我。 山本太君，你们野夫司令官可是发了话了，要想抓住杨振山，缺了我可不行，他不能让我们当炮灰呢，你们应该保护我们才对啊！啊！老贵，稳住了，一枪撂倒。 山本太君，你们野夫司令官有命，要想抓住杨振山，缺了我不行。你们应该保护我才对。山本太君，野夫司令说了，要想抓住杨振山，没我们不行啊。铁男，放下你的枪。 展开搜索。谢谢山本太君。谢谢怎么说？阿里亚多，阿里亚多。山本太君，阿里亚多。 山本太君，一定是杨振山的队伍。行，来行。快，把鬼子往北边引，上避风阵。这枪声跟脚印不是一个方向啊！不管他，顺着脚印走。 快点！哎，等我！你连日本人都不如！快点！快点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日本人冲来了！走！快走！
索兰姐，你们可回来了？干什么大呼小叫的？组长发现你们偷偷下山了，现在正四处找你们呢。啊，我不是跟你说了你帮我好好瞒着吗？可是这事瞒不住呀，组长他现在正在生气呢。你们先回去吧，看我的。你这丫头，一天到晚抓不着你影儿，说又跑哪儿疯去了？我下山打猎去了呀，我给你打几只兔子，晚上好下酒。狼牙吊坠呢？哥，你知道那个时候多危险吗？后面好多小鬼子跟着我，然后我就跟现在骑着马一路狂奔，你知道吗？这时候小鬼子追上来，我啪一箭，我射死了脸。然后这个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看到一个人，他在那咻咻，你知道吗？是杨宝忠抗联的人，他们来救我们了。可是这个时候，我身上一根箭也没有了啊！我在想怎么办呢？然后你就这么把代表组长狼牙吊坠给送人了？啊，哥。不是有恩必报吗？我做的不对啊？对，对，你看我没，就是仗义。这个咱组里的规矩啊，就是猎人族要有恩必报，是吧？那是，我多讲究。这可是啊，这是，哎，我说，那狼牙吊坠代表啥？你知道的。那人毕竟是你第一次见，你就这么把狼牙吊坠送人了，到时候他要来找哥拿着狼牙吊坠，让你哥做点啥不好的事儿，那咋整啊？那不能，哥，我又不是傻子，那好人坏人我能分不清啊？主要是你没看到，杨茂忠打鬼子的时候一枪一个，可威风了。一枪一个，哼，那算啥呀？我妹都说了，他都能一箭射俩，这就是你哥我没去，这我要是去了。我一箭射仨呀！嗯，是啊，所以哥，你是我心目中的第二大英雄。第几？哎，不对，哥在你心目中不一直都是第一吗？啥时候成第二了？那第一、第二不重要。那能不重要吗？这看你说的，在你哥的心目中啊，哥就必须得是那个第一。杨宝忠。还真有两下子，怎么就一面就把我妹心目中的第一给取代了？哼！哎呀，可怜的碧驼哟！某人还不知道呢吧？他走这件事情，可把我们二当家的给急坏了。哼！是啊，我知道你们俩都疼我，所以我可幸福了。这个在你哥我心目中，你永远是哥最亲的妹妹。可在二当家的心目中，就魏建德只是把你当妹妹了吧？哥，蓝妹妹，哎呀，蓝妹妹，你可算是回来了，物事肯定保佑。来来来，山泉水。那个人去晦气了。哎呀，李虎哥，这水怎么是热的呀？我刚烧开。没来得及放凉吗？哎，那什么，我听那个星彩说呀，然后你出去碰着鬼子了，太危险了，以后别这样嘛。你没看见我在教训小篮子吗？李德哥，你别走。说什么悄悄话呢？啊，没事。啊，李鸿忠这回才能走了。门。对，好。哎，我刚才说哪儿了？就让碧驼哥关门。切，是让你们给闹的。啊，对，哥是想说呀，你知道吗？你不告诉哥自己偷摸下山了，哥特担心。现在这个世道啊，跟以前不一样了。你说，都乱成这个样子了，你万一下次要是再遇到日本人，你想急死哥呀？哥，哪有那么多日本人啊？我知道你是。答应哥，只要你下次下山，
就必须告诉哥，哪怕你不让哥跟，你多带几个寨子里的人，这你哥才能放心呢。下次我一定告诉你啊。嗯，说定了。说定了。不许忽悠哥。蓝妹妹，哎，别都会喊我的，我走了。记住了啊！快，后面跟上。司令，咋办呢？看来小鬼子一时半会儿是甩不掉了。没事儿，那正好，咱就带他们溜溜。咱拖的时间越长，老曹他们就越安全。这前面就是迷魂阵，老天爷帮咱布的机关。走吧。走了，同志们。是，走走走。山本太君，小心啊！这片林子甚是险恶，进来的人根本出不去。一定是杨振山故意把咱们引到这儿，想在这片林子里甩掉咱们。我判断，应该是杨振山带的一支小分队，把咱们带到这个迷魂阵里来的。关键是，你带领环军去看练的迷音扑了个空，刚刚又遭到他们的袭击，铁男也殉职了。你现在告诉我什么迷魂阵？八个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山本太君，你别老着急，我这不也是刚发现吗？你看，那边的积雪和别处不一样，说明杨振山他们埋了自己的脚印，这个用我们行里话叫埋六子，瞒得了别人，瞒不了我。杨振山喜欢用分兵战术，经常用少数的人来忽悠对手。你是说杨振山在用自己的小部队做诱饵来保全勘连的大部队？没错，不过这冰天雪地的，主力部队应该走不了太远。有经验的猎人只会追踪一头猎物的踪迹来追击，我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杨振山。来人，采取拉网战术，我们一定要抓住杨振山。嘿，前进！小心啊，山本太君。老龟啊，有。你看没看见？这个脚印儿，这是鬼子的。看来小鬼子是踩在咱的脚印追呢。行啊，那咱就顺着他跑，等把他转迷糊了，咱就搁后边打他。这主意好。走。是。走，走，跟上。什么情况？山本太君，你又着急。杨振山太狡猾了，你看，他们走路只踩一个脚印，这在绕咱们呢。八哥，给我解决办法。是。密林作战是杨振山的强项，山本太君，依我看，咱们先撤出林子，拉开包围。咱不跟他玩这个迷魂阵，太风想出去。太君，千万别上了杨振山的当啊！那是圈套。隊長、偵察機が敵を発見しました。よし、集結兵力、全力追击。金辉，配合山本，得用我的狗银子战术。成。狗银子？什么是狗银子？就是狗身的苍蝇，死缠烂打，咬住不放。行走。冲啊！快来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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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！
小梅姐，是宝忠哥，宝忠哥，宝忠哥。姐，姑娘，小梅，宝忠，姐，宝忠，小光，来。姐，你们可算是回来了。要不是他路上英雄救美，我们还能回来得更快。什么英雄救美啊？嗨，路上还碰到两个猎人山寨的姑娘被鬼子追杀，我跟有光呢就顺道送他们回老家了，总不能见死不救啊。追到关键山没有？没有。你的伤怎么样了？没事儿，这点伤算什么？你看我这不好好的吗？就是让关键山给跑了，这个混蛋路上给我们设了好多陷阱。关键山对爹那么了解，这只疯狗咬住了肯定不会放的。哎，对了，爹呢？是不是在前头？爹分兵了。说啥？爹还受着伤呢，怎么能分兵呢？他的性格你不了解吗？他自己要去，我有什么办法？他为了拖住日本人，故意往反的方向去了。而且我们来的路上还发现好几队鬼子，还有敌人的飞机声。不行，得赶紧找到爹。宝忠，参谋长。哎呀，宝忠啊！哎呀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回来了，你们都回来了。都回来了，参谋长。参谋长。啊，对不起啊，我没能追到关键山，没完成任务。对了，我怎么听冷梅说，爹为了吸引鬼子的注意力，分兵走了？是啊，鬼子的这次行动啊，跟往常不一样啊。他们没有派兵追击抗联大队。这样，宝忠，你和有光带着几个战士去接应司令，一定要把司令救出来。好啊，参谋长，啊，我也去。你就别去了，我和宝忠能把司令找回来，你留来协助参谋长带大部队安全撤离。可是没事，他们的注意力不在这边，让冷梅去吧。啊，马上出发，路上一定要小心，注意安全。是。好。冷梅姐，俺也想去。姑娘听话，先跟曹伯伯走，等我找到杨伯伯以后再来接你，好吗？姑娘，听姐姐的话啊，在这等着我们回来，好不好？俺不。俺要找杨伯伯。姑娘听话。姑娘，听话，姑娘，啊，乖啊，走吧，来吧，姑娘，来，照顾好她啊。好，好，好，你放心吧。好，好，冷梅姐，注意安全啊。冷梅姐，宝忠哥，俺也要去。冷梅姐。抗日連軍の位置を発見しました。よし、兵力を集め、全力で追撃だ。得去找老曹。不行，谁都不能去，这是命令。可是，可是啥呀？可是，咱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把小鬼子给引开。这会儿要是回去再找老曹，那这些兄弟不就白死了吗？这该死的飞机在咱头上兜圈子，再不突出去，鬼子就追上来了。土豆，到，把飞机引开。是，杨司令，我去把飞机打下来。这个大伙往林子里边去，一会儿小鬼子该上来了。是，撤，撤，跟上。来呀，你
普通爷爷三世，有种你下来啊！報告します。桜号が破損、帰還しました。上将大人，杨振山就在前面，已经交上火了。好腿，他轮不上你。报销！报销！上去！